意看到我这身夏天的装扮，因为我人现在在小琉球，现在气温大概是20几度，比起湿冷的台北可以说是相当的舒服。而且现在就要来玩水上活动，而且要玩立桨 SUP， 那现在就出发吧 ，Go！ 奋力的稳住平衡，缓缓前进。除了备受年轻人欢迎的 SUP， 也有不少退休人士们组团来玩独木舟。因为小琉球不受东北季风干扰，海水温度甚至比陆地高，穿上防寒衣就很 OK。从空拍机头看，玩水游客真的不少。去回来，然后就被冲回来了。蛮好玩的。我觉得这边冬天很舒服耶。我们从北部来，又湿又冷的，可是来到这边，我觉得好棒啊！小琉球这边的话，其实蛮适合冬天啦，因为我们不受东北季风的影响。然后这边的话，一年四季其实它的海水温度都是在24度至26度之间，所以其实你来这边玩水并不会觉得寒冷，游客相对来讲少一点，环境其实玩起来会更舒适一些。说到小琉球最著名的地标，就是位在白沙渔港旁边的花瓶岩，吸引不少游客到此打卡。在这里，不论是踏浪踩水或者是浮潜，都很适合。而位处热带地区的小琉球，消暑圣品也相当的厉害，像是这碗雪绵冰搭配龙珠、野果、棉花糖，加上奶酪、奶盖、绿茶，一整套超级澎湃。还有圣代、雪糕、草莓大福等甜点，看得就让人透心凉。我们家的雪绵冰，然后冰棒，都是在小琉球当地由我们自己生产的。其实我本身以前是做烘焙的，所以我们所坚持的就是说色香味俱全。所以我们家的蓝莓跟覆盆子，应该算是台湾首创了。大批年轻游客前来朝圣，让小琉球的晚间景色别有一番风味。路上机车大队呼啸而过，大部分都是来参加潮间带与夜间导览行程。我先带你们看一下那个晚上会开花的植物，花在这边。哇，好漂亮！那这种植物的名字叫棋盘角，而且它一朵花的寿命4个小时。跟着导游脚步，拿起手电筒，探访岛上生态，聆听风景区故事，也让夜间探险变得更知性。而小琉球民宿也十分多样化，像游泳私人庭院的南洋风 Villa， 宛如置身巴厘岛；还有北欧风、地中海风特色民宿，让旅客每次到访都有不同体验。身镜装好潜水面镜就知道我们现在要来潜水了，因为来小琉球就是要来潜水，而且要来看海龟。就算不会游泳，也能体验浮潜，在美丽的珊瑚礁海底世界，近距离与绿蜥龟共游，专注觅食的样貌十分疗愈，一点也不怕生。教练说，大概有180只海龟定居在此，看到的几率非常高。看海龟，真的随便都可以看得到，而且他们的水真的很清澈，体验非常好啊，很多海龟在吃饭。其实小琉球真的是一个避冬胜地啦。比起以前，人家常常讲说小琉球就这么小一块，那可能2天1夜就玩完了。那个7天6夜啊，或是说更长的一个时间，因为小琉球它本身就是一个适合慢活、适合放松的一个地方。因为小琉球不只有湛蓝海景，路上3大风景区之一的山猪沟，四周被蕨类与高耸岩壁围绕的原始森林景观，仿佛来到电影《阿凡达》潘朵拉星球场景。另一个观光胜地乌鬼洞，在窄小漆黑的礁岩洞穴内，手脚并用摸黑探险也是特别的体验。骑车环岛1圈仅需30分钟，想到哪个景点都能快速切换。行程告一段落后，不妨来到咖啡厅，一面港口海景，或坐躺卧在户外山坡草皮，来一杯严选咖啡，懒洋洋的度过下午时光。所以有很多客人很好玩，他们1年可能会来小琉球多次，可他们可能会住不同的民宿，可是都一定最后的行程一定都会来我这边喝杯咖啡再回去这样。因为在这里，他们说这里是他们小琉球旅游的最好的 ending 啊。冬季的小琉球能享受阳光与大海，甚至还有可爱的海龟陪伴。商圈理事长也点破大众迷思，其实冬天的小琉球似乎比夏天更适合旅行。记者唐佳克3小琉球采访报道。